可以上天，也可以入海，一种新概念的海空两栖无人航拍器哪吒，由上海交通大学海洋学院海洋技术团队成功研制，多项技术获得国家发明专利，相关研究成果已发表在国际权威期刊《海洋工程》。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碧海蓝天下，一个黄色机身黑色旋翼小精灵腾空而起，飞抵目标海域后快速下降并潜入海水，完成水下观察任务后又自主上浮，从海面轻盈起飞。这个上天入海飞潜合一的小精灵是上海交通大学海洋学院海洋技术团队研制的新型海空两栖无人航拍器哪吒，此次最新亮相的是第四代升级版。在海南省分界洲岛附近海域，哪吒 IV 首次完成了真实海洋环境下自主飞行、水下潜航和海空跨域航行全流程试验，海试最大下潜深度达60米，技术创新相关研究成果相继发表在国际权威期刊《海洋工程》和《野外机器人技术》上。在传统印象中，空气和水是两种截然不同的介质，我们要打破这种成见，实现航行器在空气和水里自由穿越。上海交通大学海洋学院海洋技术团队曾征副研究员表示，水的密度比空气大近800倍，两栖航行器在两种截然不同的环境介质中运行时，所受的环境外力情况和相应的动力学响应都有显著差异。在真实海况下，两栖飞行器海空穿越的跨域运动还会受到未知的风、浪、流的联合干扰。2016年，上海交通大学海洋学院海洋技术团队建设哪吒实验室，致力打造一种可以穿越航行于空中、水面和水下的高机动性跨介质运载平台。据介绍，最新亮相的哪吒 IV 自重21千克，最大载荷7千克，设计工作深度100米，最大飞行高度200米，采用可折叠模块化设计，完全展开的尺寸是1.4米，折叠后的尺寸长宽分别是0.96米和0.62米。曾征介绍，哪吒 IV 是将水下滑翔机的设计原理与无人机的设计思想进行了有机融合，具备垂直起降与悬停、水平飞行、水下滑翔等多种功能，不仅能在空中飞行自主定位，还可以在指定海域或者水面降落，并进入水下潜航，完成水下的观测任务后钻出水面自主飞行返航。巧妙的是，哪吒 IV 的固定翼不仅是空中的飞行翼，入水以后还可以成为滑翔翼，旋翼则可实现航行器在水空跨界过程中的稳定起降。作为海空两栖的航行器，哪吒高强的本领来自科研人员长达5年坚持不懈的技术攻关，其中承压耐蚀高速电机采用了和传统水下推进气动密封完全不同的技术，既能够在空中高速转动，也能在水下承压。此外，针对航行器在入水过程中受到风浪流的干扰，团队成员设计了多种控制算法，做了大量仿真实验，为攻克这一难题提供了解决方案。近年来，上海交通大学海洋技术团队承担了多个国家重大项目，在无人遥控潜水器作业系统、深海智能浮标、海空两栖航行器、深海探测与作业技术等方面取得了多个重要进展和成果。业内专家认为，哪吒系列可对特定海区同时进行空中、水面和水下探测，有助于进一步提升中国海洋立体监测水平和能力，未来有望广泛应用于海上搜救、海洋科学、海洋工程等。跨介质飞行器是指能够在自主适应不同介质环境，可在单一介质环境下长时间飞行，并可多次跨越介质界面，在不同介质环境下保持最优性能，从而完成作战任务的新型飞行器。该类飞行器结合了空中飞行器与水下航行器的优势，既能实现高速巡航、机动打击，又能实现长期续航、隐蔽突防。其作战空间包括临近空间、高中低空、水空交叉介质及水下空间。其主要特点在于可以实现近水面触浪滑跳飞行，在高海况环境下能够有效避免常规飞行器触浪造成的钻海或者弹道失控，
极大地拓展了飞行器的使用环境。同时，复杂弹道的特性又能够有效躲避绿海雷达的锁定和近程防御武器系统的拦截，从而具有高效突防打击能力和多重任务性，也被称为海战新利器。还可以进行执行侦察、监视、目标搜索、信息中继等多项任务。军事科学家也在研发一些高速远程导弹，可以像飞鱼一样在水中跳跃，以躲避军舰或者航空母舰的防御系统。军事专家认为，他们将对现有的海军战术和战略产生重大影响。而在民事应用上，跨介质飞行器能够在桥梁检修、沉船救援、海底线路勘察等方面发挥重要功能。前面小编也提到过，这项技术的最大难点在于空气和水是两种完全不同的介质，密度上的差距有近800倍。在入水初期，由于气水密度的差异，瞬间会产生相当大的冲击载荷，使飞行器头部遭受短时间高幅值的冲击波。冲击波在飞行器内部传播，诱导飞行器头部发生塑性变形。入水过程中，飞行器速度较快，舵面、翼面等关键结构表面会产生空泡，空泡的非定常演化及溃灭会在结构表面形成复杂的压力脉动，使结构发生显著的动态响应。与此同时，飞行器在穿越自由表面的过程中，进水特性发生变化，这种变化会对结构自身的动态特性产生显著影响。除此之外，因为空气和水是两种截然不同的介质，前空跨介质航行器在不同环境介质中航行时，会受到未知的风、浪、流联合干扰，所受环境外力情况和相应动力学响应都有显著差异。而飞行器在气水两相界面周期运动，气水耦合作用、介质变化造成载荷突变和入水冲击力等因素，对跨介质飞行器滑跳弹道会造成诸多影响。因此，针对滑跳弹道的研究，对整个飞行器设计弹道的规划设计的可实现性至关重要。当然，也存在动力系统、制导与控制技术、通信与导航技术等方面的技术难题。需要说明的是，美国和中国研发的潜射无人机不能自主完成水下潜航，因此不是严格意义上的跨介质飞行器。2005年，洛马公司开展了潜射无人机鸬鹚的研制，并于2006年11月完成了溅落与回收验证试验。由于仅能依靠自身完成一次水空介质跨越，鸬鹚无人机并不是严格意义上的跨介质飞行器，但它为之后的研究提供了有益借鉴。2008年，针对美国海军由海向陆作战需求，美国国防先期研究计划局提出了用于特种作战的潜水飞机研制计划，但是最终项目夭折。2012年，麻省理工林肯实验室设计了一种采用折叠机翼结构的跨介质飞行器，该飞行器仅能完成水空介质跨越，其折叠机翼结构不能很好适应空水和水空的双向介质跨越要求。而中国对于跨介质飞行器的研究最早开始于2010年，在短短十几年的时间里取得如此大的突破，也说明了中国在此领域的深入布局。跨介质飞行器的军事应用前景十分广泛，试想一下，以该技术研发的新型反舰水雷可以通过飞机或者舰艇进行投放，入水后能在水下安静潜航，隐蔽靠近敌方舰艇，达到攻击范围后再向水中跃出，对对方舰艇发起致命打击。由于其在水下静音，敌方舰队的声纳系统很难探测到它，因此具有很强的突防能力。未来的水雷将不再是仅仅部署在海中对敌舰进行封锁，更可以主动突防并自主对敌舰发动打击。随着上海交大研制的哪吒 IV 跨介质两栖航行器的测试成功，说明中国已经掌握了多种跨介质飞行器的技术，不仅有像哈尔滨工程大学研发的长弓一号和长弓二号那样的使用跨介质冲压发动机在水中和空中高速航行跨介质航行器，又有上海交大哪吒 IV 这样能够隐蔽潜航的跨介质旋翼型两栖航行器。新技术的不断突破将大大提高中国新式武器装备的威慑力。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认为跨介质飞行器有可能成为海战利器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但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